小伙听见后院隔板下发出声响，埋头看清后不淡定了，竟是一头棕熊。这家伙非常暴躁，还试图向男子发起攻击。男子立刻跑到隔板上方，用力踩踏隔板，这才将棕熊吓走。幸好发现得早，不然后果可不敢想象。无独有偶，接到地砖下频频传出异响，路过男子准备一探究竟，找来工具撬开地砖，竟然发现意外惊喜，这地砖底下竟然困着一只狗子。幸好男子及时发现，不然狗子的结果可想而知。其实这样的事情还真不少，野外生存的动物们常常深受困境，但被困的方式也是五花八门。我太难了。然而被困壕沟，小男孩一把将其救出。谢谢了，小兄弟，先走一步。这咋又回去了嘞？还真是能傻呀。但话说回来，虽说救助动物是出于好心，但在救助过程中一定要保护自己。有些家伙可不领你的情，真是个白眼狼呢。